每年定期举办三次的长提钱币展，是国际性的大型钱币、邮票、体育纪念品的展览会，每次都吸引大批钱币收藏爱好者前往参观。 今年的首次钱币展今天开展，展品包括了一枚相当珍贵的古老钱币，预计将成为钱币展上的焦点。每年的长提钱币展都汇集了全世界超过500家的重要钱币交易商，带来珍贵的钱币收藏，也因而吸引了大批的钱币收藏爱好者前往参观交易。现场钱币交易热络，不仅吸引了不少业余买家，同时也有高价的钱币竞价交易。 今年钱币展的一个亮点是来自美国东岸的一枚稀有钱币。 这枚在1822年制作的钱币，面额5美元，目前市价高达800万美元。这枚钱币最近一次公开展出是在1982年与纽约举行的拍卖会上。This is a very, very rare coin, of which mintages are not really known, but survival rate is known. There are two in the Smithsonian, and there's one in private hands, which is owned right now by Mr. Pogue, P-O-G-U-E, of Dallas, Texas. 在长提展出的这枚珍贵钱币，预计在今天傍晚运抵会场展出，让收藏家们观赏。而这枚钱币将会在2016年再次进行拍卖。长提钱币展从今天起一连展出3天，有兴趣的民众可以前往参观，亲眼目睹难得一见的珍贵钱币，感受现场浓厚的钱币收藏交易气氛。